拿出我的蘸料，这样子一撒，哇，味道肯定未知了。煮了一晚上的牛头终于熟了，啊、哇，牛头出锅，嗯、快拿进去吧。嗯，哥，我最爱吃这个了。那我停了，快进屋。嗯、来，一人一把，嗯、开始切。 就这样多划几刀，最后切上这样的一刀，然后拿出我的蘸料，这样一撒，哇、哦噢噢啊，味道肯定未知了。嗯，开始吧。 太好吃了，哥！<laughs> 那不挺好吗？煮的烂糊吧？嗯，趁热快吃。嗯。嗯，感觉上来那个，哥 <laughs> 那不挺好吗？嗯，太好吃了，哥。<laughs> 那不挺好吗？多吃点。嗯。你们趁热快吃。嗯嗯。嗯 味道确实美极了，快吃！嗯。 白菜弟弟，嗯，牛头肉可是满满的胶囊蛋白呀、啊，你得多吃。嗯，是胶原蛋白吧，哥？啊，反正要蛋白，大家多吃，这不挺好吗？<laughs> <laughs>